它站不住哈，站不住。哎，真的哦啊，那蚊子哈，蚊子你仔细看哈，蚊子停在那个玻璃瓶上的几率不多啊，一秀尾条哈，就快点啊啊，秀尾条啊，这个皮肤呢比较细啊。第17哈，七处平满相。七处平满，这7个地方是平满的啊，平满7处，7个地方平满，哪7处呢？两足下，足底刚刚讲哈，足底是平的，对，2个啊，手掌，这手掌啊，手掌很丰满的啊，一般你的手掌都是不平的哈。都不平的啊，这手掌呢比较平啊。我们年轻人这样哈，手掌比较平的人呢啊，他命会比较好一点啊，比较平。如果手掌凹凸很多的人呢，他可能这一生呢可能会比较坎坷一点啊。手掌啊，就4个地方了啊。两足下啊，两掌好，再有两肩膀啊，两肩膀比较平满，肩膀平满啊，肩膀比较平满，有肩膀的凹凸啊，凹凸的啊，这个所以我们做佛像的时候，它这个两肩膀啊都是做圆圆的啊，做圆圆的啊，都是平满啊。及呢，顶中啊，顶中啊，7处都头呢满满的啊，都满满7处啊。平满无缺啊，就7处平满相。第18啊，两翼满相。两翼满相，翼相啊。我们分别腋下提了就是凹进去一块啊，那查起来腋下呢满满的满满的。你吃肥一点可能会比较满一点，可吃到这边满，可能这边又太大了人家是这边不肥，可是呢是满满的啊，那个才是功夫对不对？两翼平满哈。第19哈，身如狮子相。身如狮子相啊，什么意思？它站在那很有威了。所有的动物最有威的就是狮子啊，所以别的动物看到狮子都会怕啊，兽中之王啊。狮子呢威比老虎的威呢还强，所以这个像狮子威仪严肃啊，也很严肃啊，所以那个佛呢，他心很慈悲，可是呢外边很严肃啊，所以呢可以正魔，是这个意思，真的是狮子相。第20，身端直相啊，身端直相。身端直啊，很端直，身形端正，无驼背，不会驼背啊，端正的啊。可是人的外相里面有一项，有人天生就有点头啊，有没有看过这样的人？头都心地都很好。但端正是端正了可是头呢有点看他呢，那个呢，那个形状呢，就那个叫乌龟相人的五行有五行你是鹤形的，你是蛇形的有金木水火土还有动物型，你是鹤形的，鹤形脖子很长
啊，或者这个很灵活啊，身边瘦瘦的啊，鹤形啊，又是龟形的啊，龟形的。那龟形的呢，你看到这个背哈有点像抖抖，这个人哈，你可以信任他啊，这个人这样的蛮慈悲的。可是这样在世界上看的不多，不多。就有一次我去大陆哈，去跟一个厂商哈，跟那些厂商这样啊，这样接洽，哎，其中就有一个这个啊，就我跟他交谈呢，谈生意做成了，所以这生意做成了，回去我就跟着我这个同僚，跟我去的同僚说，哎，这个人哈很慈悲哦，做生意做到最后，证明他呢都会照顾我们，真的很照顾我们。他什么事情大小的，都可以左小都安排得好好。后来我就同僚说，哎，对呀，他看起来蛮好的哈，他都很照顾啊，我说他这个形状的关系，他这个形状这个跟这个呢是不一样它是五行当中的一行，这个32象它是挺的这是挺的专子，生挺专子无头背相第21兼圆满相这兼圆满相这两边有肉了有肉看起来这个你的如果这两边长得好看起来比较高贵，男的呢这里面圆满呢也是看起来呢就比较严肃，比较尊贵有的人说看起来铁嘎那个就尖呢长相不好这样的人呢，你看那个铁嘎的人可能一辈子会比较缺钱，他的福报会有关系跟这个整个的这个体型真的是跟福报有关系。所以呢，那我们就稍微注意一下周边的人你这样看一下知道他的大概是属于什么大体大概错不了除非他有修的不准有修，所以在相面的呢有3种人他相不准，一种是呢大善的人，一种是大恶的人一种呢是有修行的，他算不准有些人看八字满脸是八字，可是呢不对你说是你脑病不好，可是那你的脑病很好那有修行大善的人他一直做善事，因为到最后说明都不准了大恶人看起来命还不错了，作恶太多了所以人修行都会改变，如果不修行呢，他真的会按照那个那他自己的宿命呢这样走来第22事实处相你自己数数你的牙齿几根，这边数过去，一般人这边数过去8根，这边8根，这边8根，这边32根的最多我们再说这应该32根最多如果是28根的7根28根的那个你就会比较潦倒一点命比较没那么好，32根最多这9根9、9、4、9、36那个人的命一定比32好所以那个命好了你去问他牙齿几根佛是40根40根像你回去看有没有40根的现在小孩子很聪明不要说那种聪明真的很难想象。我的孙女才4岁我就问他你牙齿几根我说我牙齿20根他说知道牙齿我问他妈妈说你有没有跟他讲他牙齿40根
20根，他说我都不知道小孩子20